他说：“这个其实太聪明的人是写不了小说的。”他说：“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太聪明的人，他总是一眼就看到了一个结局。对，就包括我跟史航老师共同的朋友李诞，他就有一句名言：‘人间不值得。’那你都人间不值得了，你就没有书写的欲望了。但是说写小说的人，他恰恰是那些不断的去琢磨。就像村上春树举的例子，就像富士山，聪明的人就是在底下看一看，说哦，富士山就是这样子。但是像写小说的都是有点笨的。”吭哧往上爬，吭哧吭哧爬，观摩、测量、仔细看，然后发现哦，原来富士山是这个样子。对，那这个过程其实就是细节的过程，所以太聪明的人是写不了小说的。我想起李长生老师说那个富士山，因为我没上去过，他说去别上去，都是煤渣。跟东北话都如灰傻子，就像火山口。他这么一说，我本来想着所有的画面中那么圣洁样子，突然他被他们的一俯瞰，全如灰傻子。那不就是你这帽子吗？如灰傻子，上边一领红，富士山。哎，史航老师，你给大家讲的细节，你先给我说说，你举出一个最让我们听了下泪的细节有吗？我其实我自己写电视剧的时候啊，我写过一电视剧叫《敌后武工队》，何冰他们演的，于和伟演的，好多年前啊，那时候还没有抗日雷剧的时候，我就真的去下地方嘛，河北挨个县去转，见那帮政协主席、副主席，当年都儿童团长，手上都可能有人命的，真正反间除特的，就是从他们知道好多事儿，我就知道，你知道那时候的就保得户抗日的时候啊，这一家人都死了，你知道因为什么吗？一滴蓝墨水在墙上，因为那时候钢笔都不好使，有时候写一写就得甩，这咱们都有这个经验吧。但什么人呢？武工队住在保得户家里，写东西，钢笔快没水，甩甩甩几下，有一个甩到墙上一个点了，他没擦。人来搜的时候，墙上有钢笔水点，你家有识文断字的人，用钢笔的人，你说不出来是谁，全家杀了，就一钢笔点。啊，对，就是我，所以我的开头就从这开始，就是一个少妇抱个孩子，衣服上蹭个钢笔点，然后刘奎胜那个大反派顺着这个到你们家，到你们家什么都搜不着，但看到你们家的灶房、厨房的时候，有一样东西，什么有尿渍，墙上的尿渍，但这个尿渍什么特点呢？比较高，是男性站着小便，不是女性蹲着，这个就出事儿了。为什么呢？保定乡间是什么样的？解大手去后院，因为要留农家肥吗？小便的时候，男人是可以站在当街当院子撒尿的，跟人打招呼没关系，侧着点身就行。就跟上海，你知道弄堂里有时候也这样的简陋的厕所吗？但女人你不好这样吧？女人小姐就得在灶房里，所以灶房只应该有这么低的女性的解手的痕迹，不应该有这么高。男人为什么不到院子去撒尿？不能见人，武工队。哎呦。所以你从这样的细节写才是可怕。咱们老是说这个地道战，地道战。所以说魔鬼藏在细节里，鬼子很重视细节。个个都是螺丝，就是人命。你知道地道战，咱们觉得钻来钻去很牛。最开始都是叫蛤蟆蹲，就咱们桌面这么大的地方，就这么高，蹲一个人或俩人，你说能撑多久？刚人进去了，咔一盖上盖，汉奸鬼子进来，连住三天。这三天，如果是我们，你看，也就咱们俩这蹲位的挤在一起，叫什么？三天不能吃不能喝，这不会死；不能拉不能撒，不能放屁不能打呼噜，有一点声地底下不就完蛋？你说你能熬几天？有的人活活闷死在蛤蟆蹲里，那时候还挖不了地道啊、哦！这些东西才是你要写一个题材的基础。是啊，史航老师说这个，我就想到我有一次坐一个男性朋友的车，不完全不熟，坐一个男性朋友的车，然后坐那个副驾驶，然后我就下车的时候，他就看到我的那个车的后座上面就头发留了一根头发，他就很小心的就把那个头发给自己卷好扔了。我就这一个细节我就知道决定嫁给他了是吗？不是、啊、我就说啊，这是个有故事的男人，他一定是之前有过这样的事情被发现了在吵，然后我本来要下车，我说咱们聊聊，然后就果然问出了一段就是特别惨烈的之前的爱情故事。所以我就说这个不要跟写小说的人谈恋爱，就是因为我特别喜欢一个书名，就是所有的爱情故事都是鬼故事。为什么呢？就是你从你谈恋爱的人身上，你可以看到他之前所有恋爱的影子，这些影子就在这些细节当中。所以这个是一个头发，我就发现哦，原来这是一个不简单的男人。哎呦，真是你一说这个，我想起，当然就说他们讲星座都是瞎掰啊，都是瞎掰，也不能随便就是侮辱人家处女座的，对吧？但是我的确听人说，就说处女座的那个媳妇儿，那个太太，对吧？
假如这个老公有什么的话，比如说他这太太出差几天，说处女座的那种啊，一进家门目不斜视，直接走到卧室床旁一低头，拿手一剪就粘出一根长头发，呵，就是这个目光如炬这种，这说明一个道理，如果一个已婚男人谈恋爱要找短发的，或者找没头发的，找没头发的。而且呢，就是有些啊，你说这个都算不算是细节啊？就是我觉得它是无节，就是他们跟我讲的啊，就说这个恋爱当中的这个人呐、啊，或者说是夫妻之间那种敏感的程度啊，你比如说他的男朋友要给别的女孩在发微信，整天在他身边发微信，都没有什么异常啊。但只有在跟那个有嫌疑的那个女的发微信的时候，觉得不对了，就是他这个女朋友就会有感觉，就觉得他不对，是因为他不自然了吗？或者是他发微信的时候，他就下意识的可能就看了你一下，他就是不知道看你有没有在看他。就是、平常不太一样。非常，我就记得像渡边淳一，他说这个，他就还是说写小说，他说这个写侦探小说、犯罪小说都不需要有经验，但是写爱情小说，你必须有这个恋爱经验，你才能够写爱情小说。对。电影里我印象最深的，好像刚刚马老师也说，我就是那个色戒打麻将的那场戏，我又看了20多遍，因为就是因为什么是每次看都能发现新的奸情，就是真的吗？对，因为第一次看你就觉得这个是正常拉家常，对，你觉得是易先生跟王家之有奸情，这个是能看出来的，因为他那个言语上面的勾搭呀、写电话号码很明显。而我第二次看就发现是一个什么马太太还是朱太太也跟这个易先生有奸情，为什么？就是说。这个当那个易太太问他的这个钻戒的时候，然后他就埋怨来说，哎，我这个钻戒这个样子已经老了，然后就瞥了易先生一眼，就说这个钻戒其实是他给他买的。然后后来再看就发现另外一个太太也跟这个易先生有奸情，就说因为易先生给王家之喂牌嘛，然后呢这个太太就生气了，说易先生我不行，我要看看你的牌。但一般如果两个人的这个男女只是牌搭子，关系没有亲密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对，他不会这么亲密的去翻他的牌，所以就每次看都发现新的奸情，就这个东西我觉得是导演他可能也没想着让观众去一眼看破，但他就是把这个东西藏在下面，我觉得好厉害。哎呦，你觉得你说这个，你知道我想起来，我曾经认识一个台湾的一个女嘉宾，我就发现这台湾的女嘉宾她是有经历的人了，那么跟我们一起几个人也是拍一个节目哈，那有一个小女孩，这个小女孩呢跟我们这个组的其中一个男的嘉宾吧，一个男的嘉宾，第一天大家认识吧，不是，实际早就认识了，就是但是第一天大家在一起有个活动，晚上就散了，散了第二天就在化妆间里碰见，然后这个台湾的这位比较成熟的这个女嘉宾出来跟我讲说，昨天晚上他们俩有故事了。我说哎，我说为什么，这是怎么看出来的？他说呀，我告诉你啊，这个女孩子第一天见到这个男的嘉宾呢、啊、他因为平时跟这个男嘉宾之间的关系应该是尊重的哈。对。他说你看今天呢有一点不太尊重哦。对、你明白吗、他也我完全没看出来，就是他不是表现出什么、他可能就显得这个女孩子在这个男嘉宾面前，哎，帽子给我戴戴。或者就是啊，就距离拉近了，哎，显得有一点不太礼貌。他是从这个地方，他是说女孩子有的时候啊，他是哎，是不是方舟你？就是你跟一个男的有了故事，你就会放的不尊重起来。我对谁都不太尊重，所以我能想到另外一个细节，就我认识的一个人，我大学同学，在上大学的时候呢，大三我陪他回四川成都家里，然后有好几个他的高中女生都来一块玩，就坐了一桌子的人，我就知道他是跟谁企图有点什么。为什么？在吃西瓜，那个女孩啃两口西瓜搁这儿。他拿来吃完了，哇，这个很，在几个中挑了一个，他挑了一个，他咬两口。他是想要干嘛？接吻吗？还是只有这个机会，顺着他的牙印接着咬下去。顺着他的牙印。但我原来看过一个这个版本，我看过一个特别浪漫，你这有点猥琐。我看过一个很浪漫的，我还一直想用在小说里，就是说那个百货商场都下班了，下班了之后各个店铺就大家都收拾，然后就准备下去。就说一个店铺的一个女孩，也就是外来打工的那种嘛，然后他就是这个顺着这个
电扶梯就下去，但是那个金属的扶梯会印上手印儿，他身后就跟着一个保安，就把那个手印印在他的那个手印上。哎呦，那个我就一直想用在小说里，我觉得这个特别动人，哎、是比你那不猥琐一点。哎，我觉得是危险的，但是不是？但是方舟，我告诉你，手印跟牙印不一样是吧？手高级是吧？方舟，我告诉你一个不幸的消息，已经有人用在小说里了，是吗？不是吗？但是跟你这个不一样。哎、我最近正在看那个帕慕克，对，帕慕克写那个《我的名字叫》。红，哎，原来我不太了解他，现在我发现这哥们真挺多情的，而且是一特别苦情的那种人。嗯、你看他最后，他是因为写一个小说，建了一个博物馆，叫纯真博物馆，嗯、现在就在伊斯坦布尔。嗯、也某种程度上也可以说，他是为了建一个博物馆呢，去写的小说，写了一个小说。这个里面啊，有一面墙，就是他恋过的这个女人。这个女人就是他暗恋这个女人还是明恋的，我还没看完，就是说他最后收集这个女人抽过的烟头，他就说沾有这个女人的烟头几千个烟头，这是那，而且就记住哪天哪月哪天上午他抽完的这个烟头，拿大头钉就钉钉钉钉钉钉钉，我不知道帕慕克从怎么收集来的，他好像写一个人的故事也是真实的，就是真有这么个女的，就抽过的几千个烟头，沾有这个口红的这个烟头，钉满几大面墙，就是他那个太变态了，太吓人了，太吓人了。吸烟有害健康，你说吓人，你还没听，我还听史航老师讲过一个汪曾祺先生写的那个。嗯，那你说那个是那个大闹记事里的东西、嗯、就等于说呢，一个农村的女孩子，她跟另外小伙相爱，但是有别人想霸占这女孩子，小伙去阻挡，然后被人家打得人事不省，休克几乎相当于死了，给抬回来。于是大家怎么救她，有个民间偏方，就找那个陈年尿桶上那个尿碱刮下来，再加一点水给她冲，说这个能把她那个闭那个气儿给激发了，她能喘这口气儿。于是就往他嘴里硬灌，灌完还没什么回响，完大家在等的时候，那女孩看着那个尿碱那一碗还剩一点，她不知道为什么端到嘴边也尝了一口。你不感动吗？你笑，你不流泪吗？没有。你没觉得？哎，让石老师给你解释解释，为什么应该感动而不应该？汪曾祺老师啊，他的真善美啊，都在粪尿之间，因为他另外有一个散文叫《白马庙》，说有一个哑巴喜欢画东西。于是他说他见到有一个挑粪的人，挑了一个粪桶是新的，在粪桶的口这块画了铁枝莲一圈，粪桶上画着画，就这两个都是美，就是那样的爱，就是那样的，就是他的极致捞出来，粪便上开出一朵花儿，都是他不是生活有情趣，不是他这意思。我老看他这红尖儿，先对个标，他这意思啊，就是苦啊，跟你一块尝，吃你苦在一起。嗯，你这就是我你像我记得我曾经他这个意思啊，就是我曾经听这个谁啊那个李敖，台湾这个李敖，他曾经讲过一个，就说你知道有的时候这个女人的这女的这种心理啊，就是。就是日本战犯，嗯，这不是咱们抗日战争打赢了吗？那东京法庭嘛，日本战犯判处死刑，就是这个也我忘了具体是谁了，嗯，那执行死刑以前呢，他老婆先自杀了，然后让人把消息告诉他，还是送了一封信什么呀？那意思就是说啊，你怕死啊，你就要执行死刑了吧？我先去死，你好没有那么怕。啊，你知道吗？他就是，嗯，这样的一种，嗯、我觉得有点像，就是说这个尿碱很苦啊，我也跟你苦在一起。我宁愿死。说这个，我想起来，就是马尔克斯有一个短篇小说，叫《礼拜二午睡时刻》，对，讲一个妈带着一个小女孩去看她死，给她死去的一个当小偷的儿子去上坟、嗯，特别简单，就是一个场景，坐着火车到了那儿，就这么一段场景。但是里面我当时看第一遍我没看懂。我觉得这什么东西啊，就这样。第二遍再看的时候，是因为我之前我奶奶过世了，我去给我奶奶上坟，带的花，带的什么东西，那一路上我就一直在惦记说这个花让它最好能保持一个鲜艳的状态，所以特意买的花盆。当我再回头看这个短片细节的时候，就注意到他妈在里面靠着火车昏昏沉沉睡了，小女孩做的事不是靠着他妈睡了，是抱着这个花去厕所，把那个花里面的水给它沾上水。到了墓地之后，见到神父的时候，他那个女人拿出来那个花的时候，外面裹了一圈报纸，这个报纸是沾湿的，就说明他们去上坟之前，
他给他儿子上扫墓之前，他这个花是一路带过来，在那么热南美那种天气里要保持一个湿润状态，希望能够看到他这种心情，就是忽然一下子我觉得这个细节太牛逼了，这个细节一下子就把这个就是主题完全点到了。而且我怀疑就是说这可能是有真实经验，就要不然我觉得不太能够想到。我原来看过一个美国作家六七十年代的，他有一个小说叫《最后诊断》，然后他就是写一个细节，我觉得对啊，对，然后我觉得特别有意思。他就是说那个一个人被截肢了，截肢了之后他的那个腿被放在别的地方，这个病人就求那医生说，哎呀我的腿痒，你能不能给我挠一下，这个医生就去给他挠了挠他放在别处的腿。后来我就觉得太震撼了，然后我就去查，果然这个作家长时间的都在这个身体不好嘛，在那个医院里，所以就这个必须有实际的经验，你才能写出这种看起来特别特别反常，但是你一想哦，真的是怎么回事的这种细节。就刚才你说的李敖，我刚才想的一件事，因为我的收藏的写真集中有他的藏品，是胡因梦的签名写真集，我把它跟李敖签名的棒球放在了一起，我也不知道这是否违背什么意向，我也不知道双方什么意愿吧，就你这装置艺术，你这个细节也挺有意思。但是我想的一件事就是，唯一女神不都是赤脚很美吗？他那年有了写真集，大量海边赤脚。李敖说他最讨厌看到胡因梦灰色的脚底板。嗯，对，这个就是一个世界的打开方式不同，你看的东西不一样。但我们还会认为胡因梦喜欢光着脚在地上走，对对对，所以就会灰嘛。所以看见李敖是有洁癖受不了嘛，他说灰色脚底板。对，但是这个什么呢？我们看的胡因梦永远是这个，因为我不太有机会看到唯一女神的脚底板。所以就是我觉得确实有实际经验。我比如说像我一个朋友，他在东北生活，他写东北文学，然后里面就有一句，我先是看的时候，东北文学是独树一帜的一种文学吗？对，他那里面他有一句话，然后我第一遍看的时候很快就过去了，第二遍我觉得特别有意思。他就是说他们东北的见面打招呼，就是说你还有几年退休啊，就都是30多岁的人，就说他那个国企改制之后，就大家的这个生活的周期变得很，对，生活周期就变得很短，就是工作周期变得很短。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特别动人，那虽然只有一句很简单的话，但一下子就把这个东北的感觉给烘托出来，这个没有实际经验是写不出来的。哎，就这就是说古人讲一句话叫读书得见呢，这个就是你读书啊，你像鲁迅他能从什么满篇那个圣贤书里边看出吃人二字，就从字缝里边他看出背后有东西，有的时候也的确是就是一个细节，包括人与人之间打交道，我也发现啊，说话真是一定要这个水泄不通的，你必须非常周密。有时候你要水泄不通，就是你必须把自己封堵的，要不然就撒泡尿气封堵，那叫滴水不漏。对，一个人，所以跟作家在一块儿就吃亏，意思一样，意思一样。对，一个人的拥堵，对，一个人。以前我一个人也可以水泄不通，叫一个人的人了，就是一个人一会儿起来坐下。哎，对，这没准这个细节你要会观察，你就能分析出我的心理结构，对吧？水泄不通，有的人说话是滴水不漏，有的人说话是水泄不通，没法聊了。这人心里是多么封堵、多么封闭型的这么一个人，他盼着的就是堵一句，对。所以就这个越，我觉得越高超的作家，他就把这东西写越隐蔽。我不知道马老师有没有看过，原来毕飞宇他做一个演讲，讲那个《红楼梦》，我觉得他里面说了一个我印象特别深刻，他就说《红楼梦》这个秦可卿跟王熙凤。关系很好嘛，但是这个王熙凤就是秦可卿病了之后就去看他，看完之后出来也是哭啊，然后眼睛也红了。但这时候作者忽然用了一种特别平淡说，然后这时候王熙凤就开始看花，觉得这个花园里这个花也很美，那个花也很美，就他一种特别平静的欣赏的态度。然后那个毕飞宇就说这个时候能看出这个作者的高潮，这明明是反逻辑的，但他用这样的一个反常的细节，就说明王熙凤这个人他是心里是狠到就是狠到底的，他是没有什么人情，他就只在乎他的这个事业和成功，就在一个这个非常隐秘的细节当中。我觉得这样去看，你会觉得这《红楼梦》处处都有伏笔。哎，你说像你们这个当作家的，会被细节所折磨吗？对啊，会啊，因为文学这个东西它是一种朦胧的、暧昧的，你不能直截了当的说窦文涛，狞笑着说这件事我办成了。这是最最简单最直白的一种办法，一定要是让你微笑着说，但是让人感觉到你内心的阴狠。
哎呦，这是一个特别费脑子的事情。对，写小说，我后来发现有一个诀窍，就是你这个人物心里想的、手上做的跟嘴上说的不能是一样的。没错，嗯。就这是一个诀窍，就是说你看到所有的人物就反派就哈哈哈，这个女人我今天要定了，那就是一个写坏了的人物，他一定是想的、做的跟说的是不一样的，那他是一个立体的人物。哎，这你就说说这，当然是上次我们这圆桌节目我就提过这事儿，我觉得当你这编剧更有意思，嗯，就是说呢，这个电影学院这个徐浩峰，嗯，是吧？嗯，他在现在有时候就有点水泄不通，他就有点想不通。他说这个现在我们跟这个投资方很难打交道，嗯，就是我们学编剧的时候。过去这个老师教是，如果你说你爱他，嗯，那么恰恰台词啊，你要说我不爱他，对吧？对。他说我们都是这样学出来的。他说可是今天呢，今天的这个影视剧，我那么本子交上去，那制片人说你到底爱他不爱他？就爱他就爱他嘛。制片人要的是手语翻译似的，我爱你，这手语说明白了还怕听不懂呢？底下再来一个字幕三结合。所以，而且我觉得真的就是有的时候人跟人之间的这种温暖啊，要不说这不光是你们是为了写小说创作，相反，我是觉得就有时候我就发现啊，就是这跟咱们这个待人处事，你比如说这个朋友，哎。为什么你就我们有一个台湾朋友，就是大家就觉得没法不拿他当好朋友，你知道吗？就是可能台湾人我觉得也是这个礼数周全呐，就是你那个咱们这个说实在的，咱们这个北方人，我觉得有时候跟人比起来就显得到人家那儿特不好意思，他粗糙。好家伙，你比如你一到那儿去啊，然后呢这个。酒店已经帮你订好了，嗯，哎，你本来还想问什么该住什么酒店，哎，人家已经帮你订好了啊，订的可能是你上次住的那个酒店，嗯，然后呢，你一进酒店的房间，哎，里边有一盆这个一个水果，水，是人家家里人送到酒店，送到你酒店房间的这个水果，嗯，哎呦，然后呢，你走的时候。给你打包一个箱子，这个箱子里还是那个打印的一个礼单，其实不是，就是凤梨酥啊或者什么的，嗯，但是他做的那个好精致啊，就是比如说给窦文涛兄啊，台湾一点小特产，把就凤梨酥几盒，什么什么几盒，而且就是这箱子都给你打包好了，让你直接在飞机托运就能够走。啊，我这你就那种，我们就每次说咱别弄这个，你弄这个以后就不敢来了，你知道吧？是不是特别像生辰纲？对对对，所以我就说有时候人跟人之间，是不是他有些人哎会体贴你，就体贴到这个份儿上。女生被打动永远是被细节呀，啊，永远不是被嚎叫似的说啊你好，啊，爱你，永远是被细节。哎，你被什么细节打动过？就到别人家，别人给我拿拖鞋。就这点事儿啊，这算什么？拿拖鞋不很正常吗？我感动拿睡衣睡裤，我觉得不要什么。我感动点很低的，我跟我媳妇原来谈恋爱的时候啊，我跟我媳妇原来谈恋爱的时候啊，我就有一回我就是后来我问她，我说你什么时候觉得咱俩算是正式男女朋友了？因为大家都知道，开始谈的时候就算就是明确关系了，但是不一定就是两人感觉在哪儿。我说什么时候你感觉到了？她说有一次咱俩出去吃饭，我吃完了一半吃不动了，卤肉饭。然后我把那一半就拿过来，我给吃了，就跟你们刚才说的，那不就是饿吗？是啊，是饿啊。但是他会觉得说，我们两个的距离没有距离了，这是一个男女朋友或者说是一对情人可以做到很坦然的、很自然做到的事情。他忽然从那个时候开始觉得，嗯，这算是心里彻底认为是。男女朋友，我唯一给男方写信是上访信，就是说对方因为也不接我电话，也不回短信，微信也拉黑，联系不到，我就只能写个信上访，说为什么跟我分手啊？就这个只能写这种信。哎呦，你当年有过那时候啊？前两天。我们这次节目，你也作为一个上访节目，要隆重没错，没错。所以，怪不得方舟现在发展到把男粉丝堵在门口了，是吗？不是，我是觉得有的时候，我刚刚说恋爱的细节，就有的时候啊，其实不爱的细节，就这个东西在小说当中也挺寒心的。我记得，当然不在小说当中，在生活中，我一个日本朋友给我讲。他什么时候觉得他老婆不再爱他了，然后我觉得讲的时候我觉得特别渡边淳一小说，他就说因为他们家是睡榻榻米嘛，就是说
榻榻米所有的被子都是一样的，他的被子、他老婆的被子、女儿的被子都是一样的，但有一天就拿错了，他和他老婆的被子就拿反了，然后到晚上他就发现他老婆偷偷的把两个被子又换回来，他很难过，他说我老婆连我的味道都忍受不了，所以就有的时候这个不爱的细节也挺残酷的。日本的那个叫田山花代嘛，写的一个著名小说叫棉被，就是他是一个不伦恋吧，老师跟一个女学生的，没有发生什么，但最后他就是把人家盖过的棉被整个把脸埋进去，最后那点气息，就是整个要把这个气息榨干一样。我没有你们这么多的那个感情经验，但我想我原先就是刚刚出道当编剧93年嘛，那时候写一个跟纪晓岚有关的故事，但不是后来贴上牙纪晓岚，有别的清朝故事，也是个上访故事，真的冤案的上访。冤案不是情感上访，要变成一个歌女妓女，她要去到八大胡同堵纪晓岚大人，于是呢她给人扶琴，才女性才艺表演。这个纪晓岚是个老的，是个真正历史史上大白胖子老头，他在那就坐下就这么听，烟这么点着，那个琴那么扶着，毫无表情，记得就是扶琴，就是也没有被感动，什么表情没有，就呆若木鸡这么坐着看。但是那女的扶完琴那一瞬间，她做了一件事情非常奇怪，她剧烈咳嗽，眼泪鼻涕一脸，非常难看。这掩盖眼泪是吗？不是，那女孩就哭了。为什么？老头刚才一开始就想咳嗽，但你扶琴她就一直忍着不咳嗽，直到从她讲，她肯定不是眼泪淹了一点，然后那女孩就扑通一下跪在这儿了，什么话都没有说。因为我想他们差这么个年龄段写感情只能写到这个份儿上，最后女孩就是拜倒他的时候，老头看看他看看自己，就说了两句话，朱颜红袖，指的女孩白发青山不配，就这么一句话。所以就是这个暴露了史航老师心底的欲望，没有没有，就个人经验什么，就是你忍咳嗽这件事是每个人都有过的，所以就是你是透露感情细节必须得是你经历过的这个细节，但是就是你没经历过的情境给怼那儿去。但是要不说作家我觉得眼光不一般，就是真的就是是都经历过都见过，但是当你见到有人把它写出来的时候啊，你会觉得哎呦好动人，就是你，我就刚才讲这个帕慕克这个我就想起他得诺贝尔奖，我的名字叫红里边哈，我那天看到一段描写啊，我觉得真是他一写你就知道，我们人人都知道，但是你很难想得到，他就是说一个女人收到了情郎的情书，但是这个女人呢是不识字的，不识字的呢她不得不要找一个懂字的人是给她念，这个就很不好意思，但是又不得不找她念，然后呢这个念的时候听的当然是很陶醉啊，然后呢念完了之后呢，这个细节在这儿，就是说念完了之后呢，他让你告诉他，哎，他写那句话是哪几个字，这好，是哪几个字，他说哎是这几个字，然后说他也看不懂，但是他就看着弯弯曲曲的那个字迹啊，就在反复的看，反复的看，这好，你看这个细节，就是这就是一个爱着的那种女人啊，他会让你再念一遍，然后说啊，他里边谈到我很想你，哪几个字是我很想你。这个就是爱啊。我幼儿园的时候也是喜欢我们的班长嘛，但是我那时候也不识字也不知道，但是我们幼儿园的时候。幼儿园就开始了。对，然后我们幼儿园的时候会有那个挂毛巾啊，然后你的杯子的地方底下会有你的名字，然后我就看他每次都去那个地方取他的这个毛巾和杯子，然后我就每次他取完之后我就去摸他的名字，我就觉得跟他产生了某种关系。哎呦，就前太可悲了吧！前一阵还不是看的书，都挺恋物癖的。我前一阵我还不是看的书，是玩的一个游戏，一个日本游戏叫《塞尔达荒野之息》，现在特别火的一个。里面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细节，就是我关注游戏性，当然另外一说啊。但里面有一个细节，主角睡了100年，回去找当年的战友的时候，发现都死了。然后其中有一个战友是一个人鱼公主，他去人鱼公主那儿看的人鱼公主他爸。然后就说当年我就是反正说我跟他是战友什么，他爸就说那我帮你找到他的留下的一个装备，旁边一个老头那个人鱼公主的老师就说不行，怎么可能，这个人鱼公主不可能喜欢他，然后也没任何证据。后来他说人鱼公主做了件衣服，这个衣服是给他，这是人鱼族的习俗，给他的夫婿做的。然后老头就说衣服怎么了，这每一代人鱼公主都做衣服，怎么凭什么就说是你啊，把那人鱼国王把那个衣服拿过来给他穿上，严丝合缝，
别的什么都不用说了，我开始以为是一个特别奇幻的，比如他穿上衣服之后闪光，有心形的，没有那些，不用那些奇幻的细节，这个衣服跟他的尺寸一模一样，足够代表一切了。资深宅男啊，真的是。